只需要这一个 AI 工具，教会你快速制作电影解说短剧。看这个，还有这个，都是通过制作这类视频就获得了一定数量的粉丝，受到大家的喜爱。那么我现在就教你如何简单批量的制作这类视频，从怎样制作解说文案到如何剪辑影片，全流程讲解，让你轻松学会制作。先看一段我刚刚做的吧。这个男孩从小就天生智障，但他的人生却像开了挂。长大后，他参加越南战争，因为跑得快救下了整个连队，又成为了战斗英雄。总统亲自为他颁发奖章。退伍之后，随便投资了一家公司，这家公司就是现在的苹果公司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立刻开始。首先，我们要了解这类短片的制作技巧，基本都是开头的前5秒最为重要。开头给观众带来的视觉冲击感，决定了还会不会继续看一下。所以多数会选取影片中最为精彩的画面来放在开头，吸引观众的观看欲望。了解以后，我们开始制作。第一步，我们打开 ChatGPT， 让它推荐我们10个最受欢迎的视频。很快，它就列出了10个电影，然后我们再让它帮我们写出电影的详细解说。写好以后，看起来语言有些生硬，再让它润色一下，要口语化。很快，它就会将文案重新写好。现在文案有了，我们打开剪映，点击图文成片，将我们刚刚生成的文案复制进来，然后选择一个配音。这里我选择这个解说小帅。经常看这类视频的可以发现，很多的影片博主都在使用这个配音。然后点击生成视频，将我们的电影视频上传进来，拖入轨道内，点击右键进行片段分割，然后再将片段跟脚本对应好，整理一下就好了。我们看一下成片吧。这个男孩从小就天生智障，但他的人生却像开了挂。长大后，他参加越南战争，因为跑得快救下了整个连队，又成为了战斗英雄。总统亲自为他颁发奖章。退伍之后，随便投资了一家公司，这家公司就是现在的苹果公司。他为战友买下一艘渔船，1年之后就成为当地最大的水产大亨。他拿起一件衣服，顺手擦了一下脸，就有了美国最畅销的潮牌 T 恤。他说：“人生就像一盒巧克力，你永远不知道下一颗会有什么味道。”这个男人就是阿甘。好了，你已经学会制作这类电影解说短片的全过程了，快去打造属于你自己的影片解说账号吧。我是公子畅，每天更新一个 AI 实操小技巧。